希望联盟的竞选宣言中，我们已经白纸黑字的明确写下来，一旦我们执政中央，我们将承认独中统考文凭。希望联盟将废除这一个大道收费，让大家三南三北走一回，无需再给买路钱。Hello, darkness, my old friend. I've come to talk with you again. 西蒙政府上台之后，就会废除这个 GST， 东西就没有这么贵。GST 没有了，可是因为 SSD 来啊，东西变得更贵了，这一点就不大好了。沙巴沙劳越的石油税将会大幅度从5%增加到20%。希望联盟的财政政策将会制定最低薪金1500元。一旦我们执政中央，还是可以达成共识，承认统考。小心啦，你啊！哎呀，老板嚟话你真系，我已经话咗唔得噶啦，你仲要咁，你完全唔令我企咁难受嘅你。